是家的爱何等奇妙，谢谢你，主在我们生命当中，你不。
你每一个小张，你的手总是在唱拉着我，把我带在你身边，告诉我当走的路
我们的祷告，这是我们的祷告。主啊，我们献上我们祷告的时候，就是献上我们的心。主啊，从我们心中出发，让我们心口如一的来敬拜你，让我们有完全的信心来仰望这位完全的主，让主给我们的爱，我们就在我们敬拜当中可以完全生发出来。我们里面是有爱的，主，我们的爱不被这个社会，不被这个环境，不被任何人的拦阻。因为主，当我们敬拜的时候，主啊，你就让我们领受你的爱，从过去直到如今，我们数算你的恩典，所有的爱戴，所有的感谢，所有的敬拜，就在我们敬拜你的时候，从我们的腹中涌出活水的江河来。主啊，你要我们来敬拜你，你要我们来赞美你，我们就是不敬拜不赞美，连石头都要来赞美你，山川万物都要来赞美你。我们有灵的活人不要放弃这来敬拜你赞美你，来挑旺我们信心，让我们灵魂苏醒，让我们全人全心活化起来的机会。主啊，谢谢你，你不并不缺我们的赞美，因为你本来就这么伟大，本来就这么奇妙。但是当我们赞美你的时候，不但你的心得着满足，你也让所有敬拜你的儿女在敬拜的光中，我们都得到安息了。主啊，我们都得到充足的爱了，我们也得到完全的满足了。我们多么盼望，真的就像耶稣在变相山上，主啊，那些门徒们都不愿意下山了，就愿意在那里搭三座棚子，一座为摩西，一座为以利亚，一座为摩西，但是一座为耶稣。但是主耶稣啊，你让我们不是单单停留在至圣所，你不是让我们单单停留在山上，但是你要我们一定要上山，一定要归向耶和华的圣山。只要我们来敬拜你，我们脚掌所踏之地就是圣地。主啊，谢谢你让我们的圣殿真是完完全全的圣殿，让我们家庭隐秘处，我们自己的小房间，完完全全就是我们祷告的密室。主要让我们的心灵里，虽然外在有许多马大的忙碌，但是我们的内心永远都像耶稣在对玛利亚说话的时候，玛利亚的心是在耶稣脚前，因为知道耶稣即将，耶稣自己知道他即将要上十字架，玛利亚也许不知道。主要但是现今的时代，耶稣知道，耶稣很快就要来迎娶我们了，我们不会像玛利亚当年并不完全知道，我们是知道的，我们了解耶稣你来的日子近了，就在门口了。那日子那时辰没有人知道，但是我们却知道一件事，就是天天睁开眼睛，今天一天就是预备迎接我的神。主啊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有一天当我们走完人生的岁月，主啊，我们要到审判台前的时候，我们一样的是要来迎接我的神。一个人只有欢喜快乐坦然无惧，才会欢迎圣灵。一个人畏畏缩缩躲躲藏藏，或者是不敢见天日的，主啊，那是不敢迎接神的。因为当神来临的时候，落在永生神的手里，真是可怕。主啊，我们愿你来怜悯我们，让我们日日夜夜
就在敬拜赞美的歌声当中度日。主啊，让每一天喜乐的乐歌、得胜的凯歌，就在我们每一个人的生活跟生命里面生发出来。让这里的每一个儿女不是守律法的守主日，乃是我们知道一个礼拜过去，我们只有感恩，还要感恩，因为你保守了我们的脚步，让我们不失脚；你保守了我们的信心，让我们知道我们人生唯一的盼望，我们生活中唯一的指标就是主耶稣基督。我们不怕生活中的艰难，不怕任何的困难，甚至有任何撒旦的搅扰攻击，因为我们知道在耶稣基督里有答案，而且耶稣基督是唯一的答案。我们不来到圣殿中来仰望你，来支取你，来明白你，我们还往哪里去呢？主啊，谢谢你不但在这里，你要与我们每一个人相遇面对面。主啊，同时你也召聚你的众儿女，我们心手相连。耶稣，你是元首，我们是肢体。主啊，我们感谢你，神要赐给教会，是因为这教会是基督的身体。如果这教会不是基督的身体，如果这教会不是耶稣基督作为元首、作王掌权的话，神的灵一定会离开这个团体，一定会离开这个建筑物。主啊，我们谢谢你，感谢你，赞美你，让活水得胜教会有你的同在。主啊，你不断地来调整我们、塑造我们、更新我们、充满我们、增加荣美给我们，也增加智慧盼望给我们。谢谢主，我们将一切的荣耀颂赞归给在宝座上的羔羊。我们在这里耐心等候，我们也在这里专心领受，高抹每一个人的心，高抹每一个人的耳，每一个人的眼，让我们真实的有你的爱，也真实有一个谦卑受教的心，好让今天主日在你面前所有的敬拜赞美领受，主啊，每一分秒都不突然虚度。谢谢主与我们丰满的同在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